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大乘无量寿经解》第688面，688面倒数第二行，从最后两句开始。尊身尽善，仁慈博爱，这两句是经文。净心曰：圣通佛身，善事出世法，是无上宝啊，故净之。此则三宝也。事出世间，最尊最贵，称之为宝，无过于世啊。现在人尊敬的心完全失掉了。今天社会这个尊跟敬是有名无实。那么它是事出世间一切善法的根源。这两个字没有了，也就是说善法断绝了。善没有了，当然恶就生了。所以说恶法在现前，兴旺无极。善感得的是祥和仁慈，恶感得的是灾难。是痛苦。我们这个经上讲的痛少啊。我们生在现前这个社会，读这段经文感慨很深。这个世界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这个世界还会能正常吗？天下多少人都有这个疑惑。高层的领导也不例外。似乎对于安定和平的信心都没有了。这个原因到底在哪里呢？为什么过去社会那么好？诸佛菩萨刹土那么样好？我们有没有认真去思维观察？冷静，认真思维观察，你就看到了。甚是一切美好的第一个因是教学。佛菩萨的极乐世界也是依靠教学而成就的。
那么我们现在这个社会教学没有了，那许多学校都在教啊，教的是技术，教的是知识，没有教伦理道德，没有教学会做人的智慧。啊，换一句话说，圣贤的教育与本性相应的教育没有了。用佛法的名词来说，现在的教育是心外求法。啊，心外求法，则佛法称为外道。啊，外道可以扰乱，不能恢复正常。这就是今天社会动乱的原因，啊，地球灾变的来由。如果我们真的知道了，真的明白了，那要问，社会能不能恢复正常？地球能不能恢复常态呀？答案是肯定的，只要你教。为什么？人真正学了，他才明白，他才觉悟，他才肯回头。道理就在此地啊！如果不认真的教，不认真的学，啊，教的人不认真教，学的人不认真学，这个灾难是决定不能避免。啊，你要问什么原因？这是因果的定律。啊，善因感得善果，恶因必定感恶报。啊，业因果报丝毫不爽啊！啊，科学也没办法逃过。认真教的人，像孔子，像释迦，你所教的，你全都做到了，而且做得很彻底，做得非常究竟。为什么？跟性德圆满的相应。啊，学的人要认真学习，要努力把所学到的东西做出来，这才起感应的作用。啊，就能把这个紊乱的社会恢复正常。啊，乱世恢复和谐。啊，地球上这些灾变，啊，天地灾变呢，也都能恢复正常了。为什么？境随心转。啊，我们可以把佛经上这一些教诲完全实现了。啊，所以头一个要紧的，我们有没有尊圣敬善的心？
我们中国人古人说尊天信祖，哪一家不相信祖宗？民间啊，中等人家自己有个房子，你看他的堂屋啊，过去中国人堂屋就是正厅，当中供祖宗。啊，学佛的人供佛，不信佛的人都供祖宗牌位。敬祖啊，人不忘本呐、啊！啊，你敬祖，祖宗的教诲你能不听吗？啊，祖宗教诲在哪里啊？过去每一家有祠堂，每一个祠堂有家谱，家谱里头有家训，有家规。那就是祖宗留给后代，希望后人生生世世都遵守。啊，敬祖啊！现在人什么样的？轻慢圣贤，不敬祖宗。狂妄自大了，认为自己的能力超过祖宗太多了。祖宗还有什么值得尊敬的？啊，圣贤都是骗人的。啊，这种概念。在妄心里头根深蒂固啊，所以现在人不好教啊。许许多多家长见到我，都跟我讲小孩不好教。小孩是真不好教吗？如果说老实话，是你不会教，不是不好教。啊，你怎么不会教呢？你没做到啊！你去想想，你怎么对你的父母？你听父母教诲吗？你不听父母教诲，你的儿子会听你的吗？一报还一报嘛，这因果报应嘛。啊，从前做老人的不一样啊！啊，做老人不管有没有读过书，是我们家乡的风俗习惯。读不读书不重要，懂得做人重要。啊，从小父母就给你做榜样、做模范，你看他是怎么处事待人接物。你天天看了，自然就学会了。啊，最根本的是什么东西？就是一个诚，一个敬。啊，里面真诚，外面恭敬。啊，《礼记》第一篇去礼，第一句话：无不敬。一切恭敬啊，人从小学会了，这一生这一辈子对待一切人事物都是一个沉浸，里面沉外头浸，他学会了啊，这是个根本的啊，现在人没有，现在人傲慢、自大，
啊，对一切人丝毫谦虚都没有，啊，自以为是，啊，这个世界怎么可能有安定和平？这个地球怎么会没有灾难？这是今天教学最严重的一个问题。啊，没有沉浸不能教啊。学生听不进去，你教是白费功夫啊。啊，他不得受用。印祖常讲，一分沉浸得一分利益，他没有沉浸，所以你苦口婆心去教他，他得不到利益，时间长了还嫌你啰嗦，说些无用的话，不切实际的话，他这么批评你。啊，你叫他沉浸，他反过来问你，现在社会上谁沉浸啊？沉浸的人吃亏啊，沉浸的人被人欺负啊。啊，他认为什么是对的呢？认为斗争是对的，自私自利是对的，损人利己是对的。啊，这些概念从小就教，从幼稚园教，叫竞争。啊，你要赢人，不能输给别人。啊，从小孩就要拼命去争，争一辈子，最后到阿鼻地狱去了。啊，这是斗争最后的结果。啊，最后的果报是阿鼻地狱。啊，人让吃亏，中国古人常说，吃亏是福，处处人让，不与人争，他最后的归宿是天堂。不一样啊，古人讲的吃亏是福，这个话讲得非常正确，吃亏的人到天堂，啊，不肯吃亏的人到地狱。不肯吃亏的人，现前所得到的小福报、小甜头，享受的时间很短。吃亏的人现在很苦，受苦的时间不长，将来到天堂享福的时间长。这都是事实，但是现在人不相信，说这是迷信，这是封建时代骗人的东西。所以，圣贤的教学，佛菩萨的教学，这个现实的难关不容易冲破。啊，所以真正有志好学之士，首先要培养自己的耐心。别人不肯做，我们自己做，我们要坚持。无论在怎样困难险阻的环境当中，
坚定不变。啊，我咬紧牙根还是做下去。啊，这个世界什么时候才会有安定和平呢？啊，我们预估大概3代4代以后。啊，我们这一代怎么辛苦经营不会看到的。啊，能够留几个种子就不错了。啊，现在虽然是有灾难，灾难没有现前。科学技术里面，这媒体的传播，这是非常好的工具，我们尽量去用它。啊，一旦灾难来了，这些东西全没有。啊，所以往后依靠的是要依靠书本。啊，这些科学的东西全没有了。啊，所以书本还是必要的。啊，现在多印一些书本是好事情。啊，因为将来唯一依靠还是书本。那么说到书本，中国古圣先贤的东西，文言文所写的，我们要依靠它。那依靠白话文注解靠不住，为什么？白话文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，个人有个人的解释，你看看大家白话文翻的不一样，意思不相同。啊，所以真正要学，不学白话文，学文言文。我要原味，原味尝到之后，再看看白话文，看看他们所理解的，啊，跟我理解的一不一样？啊，然后你会了解他理解的深度不够。啊，真的东西他没理解到。深层的东西他没有理解到，为什么？他沉浸功夫不够。啊，不要忘记印祖的话，十分沉浸就十分利益，百分沉浸就百分利益，你是万分沉浸你就万分利益，这是每一个人学圣贤他得的东西不一样。啊，这句话要相信，沉浸心不一样。为什么？沉浸心是真心。啊，也就是说，古人的东西，越是上古时代的，是沉浸心全部流露出来的，像佛菩萨的经典，啊，圆满的沉浸流出来的，你必须有圆满的沉浸，你才能完全理解，这是自信的东西。这道理在此地啊，不是无理的要求啊，这是秘诀，学东西的秘诀。那么你就晓得，100个人学，每个人沉浸心不一样，他得的东西不一样，他写出来心得报告不相同。啊，你要真正得到原味，原汁原味，那你得有1000的沉浸，10000的沉浸，你才能尝到原味。所以，尊身敬善啊，仁慈博爱啊，这两句话太重要了。我们教人能不能成就是这两句，
我们学习能不能接受也在这两句。啊，这两句现在人把它丢得干干净净。啊，对人称尊敬的某某先生，那个尊敬有名无实。啊，有尊圣敬善，后面才有仁慈博爱。前面这一句没有，后头肯定没有。尊圣敬善是里子，仁慈博爱是外表。啊，景行悦，圣通佛身，佛是圣人，出家修行人是圣人，圣人的弟子，他们在学圣人。啊，那如果说是打着佛圣的旗号，冒充佛圣的弟子，不是真正学佛的。这个接受别人的供养，罪过很大了。你看《地藏经》上世尊讲得很清楚啊，你造作无逆施恶的罪，佛都能救你。你盗窃出家人的罪，佛不能救你，没法子救你。啊，为什么呢？那个罪太大了，比造无逆罪还要重。啊，无逆罪，诸位晓得，杀父、杀母、杀阿罗汉，破这个是触佛身学，破后合身。地藏经上讲得很清楚啊，我在新加坡的时候，居士林把《地藏经》这一段印成了单张，到处贴，我们随处都能看到。啊，提醒人家，千万不要起恶念呐，就到常住屋。这是十方善信的，辛辛苦苦、恭恭敬敬来供养三宝，他们是来求福求慧的。你把它拿去自己去用掉了，这个罪比盗国家的财物那个罪还重，不知道重多少。啊，佛菩萨都帮不上忙了，你怎么办？无间地狱啊，阿鼻地狱啊，够你受的。啊，今天造这个罪的人很多。没有人知道，
造罪业的人自己也不知道，没人讲。啊，刚才说过了，你对圣贤没有诚敬。啊，纵然跟你讲，讲得很清楚、很明白，你不相信，你不接受，你说这个是骗人的。啊，自以为聪明，骗些愚痴的人。啊，如果这个话从经典上来的，经典是佛说的，佛不会骗人。啊，人会骗人，佛不会骗人。这不能不知道啊。啊，出家人的财物，你在迫切需要的时候，出家人也修布施啊。啊，印光大师当年在世，遇到国家遇到了旱灾、水灾这些灾难，啊，他也把供养拿出来。不是啊，救灾啊。啊，那这个钱灾民可以用啊。啊，印光大师做给我们看的，他老人家一生。四众供养全部都是用印金。他为什么这么做？啊，这就是讲经教学、弘法利生的事业。啊，他自己在外面讲经，语言有障碍。他的家乡音太重了，一般人听不懂，所以他一生用文字。啊，印这些经论善书，啊，只要是能够劝化世道人心，帮助大家觉悟。帮助大家回头啊，这些文字他通通要印了，通通流通啊，流传啊。所有力量集中起来做这一桩事情啊，这一桩事情真是大好事啊。啊，你要问在这个事情，做哪一桩事情是功德第一大？国报第一书生就印经。啊，劝人转恶为善，转邪为正，转迷为悟，这个东西最善的，没有比这个更善的。改庙不行啊。庙盖好了，没有人去讲经，没有人去弘法。烧香叫人烧香磕头求升官发财，那叫提倡迷信。啊，你就知道了。释迦牟尼佛一生在世，为什么不盖庙？
他要盖庙，他的福报大，信徒多，供养多，处处都可以盖庙。那佛陀一生盖个几百个庙，还能成问题吗？不成问题啊！啊，为什么不做？我们多想想。啊，全部的精神、体力，通通用在讲经教学上。佛住世80年，一举一动、一言一笑，都是禅机，都是奥秘。啊，我们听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现在文字经典上记载的。啊，我们去思维体会它的真实意义。愿解如来真实意，他用意很深了。啊，那是真实智慧，真实学问。啊，这叫我们敬三宝。三宝之究竟。是自信的三宝，啊，自信觉是佛宝，自信正是法宝，自信清净是僧宝，啊，所以从自信上说就是觉真经，啊，从形象上看是佛法僧。仁慈博爱，博济众民，啊，博是普遍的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啊，济是救济，啊，众民是众生呐，众生苦啊，苦从哪里来的？苦从迷失自信来的。啊，怎么救济他了？他要明心就性，他就不苦了。啊，如何帮助他明心见性呢？这个要教学。所以，佛家教学的目标是帮助学习的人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啊，这个教学。就圆满了。学生见性了，他毕业了。没有见性，没有毕业。啊，所以佛救济一切苦难众生，不是用物质。也不是用精神，没有其他的手段，只有一个教学，就这一个方法。啊，这个方法普度众生。我们再回头看看其他宗教，最初宗教创始人也都是用教学。神通特异功能，偶尔有时候做一点辅助作用，它不是主修的，啊，主修是教育，所谓博爱济众。
爱心是动力，你为什么肯那么辛辛苦苦去帮助别人？那就是爱心。爱心，佛家讲做慈悲。啊，世间人提倡博爱，外国宗教讲博爱，孙中山先生讲博爱，博爱两个字出自于《无量寿经》，《无量寿经》是释迦牟尼佛3000年前所说的。仁慈博爱是他讲的，仁，推己及人，想到自己一定想到别人，这是人性啊！啊，慈就是爱。帮助众生利苦得乐，这叫慈。啊，这个爱心充满智慧，不是感情用事。世间人常讲爱，里头有情。啊，所以叫情执，情执太重了，很麻烦，出不了六道轮回。所以佛家用仁慈、用慈悲，啊，爱讲的很少。啊，这个地方爱上面加个不。就是慈悲的意思啊，博是没有条件的，没有情执的，是平等的爱啊，这跟慈悲的意思就非常接近了。当求度世啊，世事世间就是指的六道轮回，自度度他，自觉觉他，啊，帮助自己成就，同时也帮助别人。我自己天天在求觉悟，同时也觉他，啊，我们今天跟释迦牟尼佛不一样，释迦牟尼佛是已经大彻大悟之后来教学。啊，我们今天呢，每一天把自己学习的心得报告跟大家一起分享，这也是自觉觉他。这也是自度度他。啊，第一个度的是度自己，自己不度怎么能度别人？啊，我自觉自度，每一天进展，天天向大众报告，要把大众看作自己的老师、自己的父母、自己的见学。他每一天督促我，看着我在进步。那上台上讲的人是学生。我们如果用这种心态
肯定你有进步。啊，古圣先贤告诉诸位，全是这个心态，没有例外的。啊，如果有例外的，例外的这个人，他的成就是世间法。啊，他所得到的是知识，不是智慧。啊，甚至还拿个这些赚钱，求一点小利，什么呢？我上课要费用啊，要重点费的。啊，不交重点费我不讲啊。啊，那是一种生意买卖去了。啊，现在这个风气很盛啊。我在美国的时候，很多同学告诉我，法师啊，你讲经每一场要卖票啊，越贵呀，人家就越赞叹了。啊，你这个不收钱的时候，人家说你没东西啊，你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啊，密宗上师在那灌个顶，好像灌一次顶是50块美金呢。啊，我们跟人受皈依的时候不收钱的。大概你这皈依没什么效果。你如果顶100块钱，一次皈依，好，你比那个灌顶超过了。现在人是这么个心态，啊，真的是古人所说的“听偏不听全，认假不认真”。那就没法子了。啊，这些人来找我是好意的，我不能接受啊。啊，为什么？世尊没这个做法，祖师大德也没这个做法，我们不能开这个例子。啊，这决定不是个好方法。啊，他不相信我这法不要紧啊。过个10年20年，50年100年他相信了。啊，那个时候相信啊，他已经没有他的份了。叫后悔莫及。决定不为名闻利养，决定没有贪嗔痴慢，啊，老老实实的去学。所谓佛度有缘人，啊，不要贪。一生当中能度一个人不少。啊，能度100万人不多。佛家常讲啊，不增不减啊，要明白这个道理。啊，学佛真的把清净心学出来了，平等心学出来了，这个时候法喜充满，啊，自在快乐，人生最高的享受。啊，普令一切众生永脱虚妄生死，这字用得好。
生死不是真的，是虚妄的。了解这一句，我们就不会贪生，也不会怕死。为什么呢？生死是个假象，拔断生死重恶之本。这个生死的根拔掉，不得斩断。生死的根是什么？爱欲。佛说得好，爱不重，不生娑婆。娑婆就是指六道。你爱不重，不会到六道来。念不移，不生净土。你遇到净土法门，你念阿弥陀佛，不是专一，你不能往生。阿弥陀佛当中还有第二念，你就去不了了。只许可有一念呢，不许可有二念。重恶的根本就是五毒：贪嗔痴慢疑，这是重恶之本呐。爱欲是生死之本呐。所以佛教人勤修戒定慧，熄灭贪嗔痴。这是如来的正法。勤修戒定慧，那我们要记住，《弟子规》是戒律，《感应篇》是戒律，《十善业道》是戒律。佛教学生要循序渐进，不同意去超越，像跳班，这个佛不赞成。也就是说，你一定是小学、中学、大学、研究所，按部就班。一年级、二年级这样去学，这是佛赞叹的。超越，佛不赞成。有没有超越？有，特殊的人。所谓是天才，那是10000人当中找不到一个。10000人当中也找不到一个。几百年当中可能出现一个。几百年、几千年碰到一个。太稀少了。这不能学。所以人贵自知之明，知道自己的根性，这非常之可贵，为什么呢？自己什么样根性，采取什么方式学习，他能学得成功啊，不会劣等的，不知道自己根性。
啊，想学最高的东西，底下基础完全没有。辛辛苦苦学一辈子，一丝毫成就都没有。啊，最后怎么样呢？依旧搞生死轮回，随业流转，这就大错特错了。啊，不是上根立志，那修净土你就老老实实念佛，果然老实。果然自己肯定了我不如人，别人都比我强，我不如他。我就乖乖地念这一句阿弥陀佛，念个三年五载，他真到极乐世界去了，他就做佛去了。啊，自以为聪明的人，在大藏经里头，啊，认真去学习这么多的经论，一生一百年学不完。啊，还没学完，寿命到了。啊，该怎么轮回还是怎么轮回？只是阿赖耶识种一点佛法种子而已，他没有发芽。这都是实际的状况。我们真的搞清楚搞明白，就不会把路走错了，不会把时间呢白费了。啊，一门深入，长时日熏修，充其量我就一部无量寿经，或者是一部阿弥陀经。啊，无量寿经太大了，受持不了。我就受持阿弥陀经，行啊，不是不行啊。啊，久久受持。渐渐其如境界，啊，不知不觉的成就了。我们从净土圣贤录从往生传去看，他没有用多少时间，也不过三五年而已。三五年就预知时至，就往生极乐世界，他就做佛去了。啊，自以为聪明的人，依旧在轮回里头打滚。谁聪明？谁愚痴？老实人聪明，聪明人愚痴。但是事实证明了，啊，聪明人是不错啊，勇猛精进的，他生死的根没拔掉。他是带着生死重恶的根，他在学，所以他没办法了生死。那个老实人呢，什么都不会的人，他把那个生死根丢掉了。
爱欲丢掉了，贪嗔痴慢疑丢掉了，他的一句佛号念成功了。这里头厉害的是，应当要看清楚、看明白了，我们如何取舍。这两个人摆在面前，我选哪一个？学这个老实人，一般社会大众看这个老实人无能，大家都嫌弃他，甚至都批评他。老实人不在意，他还欢欢喜喜。纵然你恶意批评他，他还向你道歉。他自己承认他错了，感谢你的教诲。最后的结果，他到极乐世界做佛去了。批评他的人、教诲他的人，可能还在六道继续轮回，全都是现前的事实。只要我们细心一点，这都观察得清清楚楚啊！都在我们面前表法。问题是我们觉不觉悟，我们认不认识？是啊，轮回六道啊，贪欲。生死苦海，智为难度。这个智是智慧，不是知识。知识不能度，所以下面说，以智慧见斩断贪欲无明等烦恼，即是拔断生死根本。见是比喻，智慧的利剑，把贪欲斩掉，把无明斩掉，贪欲是见思烦恼。这里面自然包含了尘沙烦恼、无明烦恼。他说一个头位，说一个位，当中是自然存在。三种烦恼都断尽了。这就成佛了，是这即是拔断生死之本。如是在永离三途之苦，超越六道了，永远告别三途。三途就是六道了，六道轮回。悟尽则稍通俱息。悟尽还讲习气，
贪嗔痴慢疑的习气都断尽了。这是谁呢？阿罗汉。阿罗汉把贪嗔痴慢疑、杀盗淫妄酒就通通断掉了，习气没断。把这个习气也断掉了，就不叫阿罗汉了，就叫他做辟支佛。阿罗汉身业际就是辟支佛，辟支佛习气也没有了。古云：当离三途，又不苦痛之道。六道离开了，六道里面这些苦痛永远告别了。我们再看底下一段。第二段。劝断正身心。经文里头，若草作善，云何地矣？当自端心，当自端身，耳目口鼻皆当自断，身心洁净，与善相应，就是这一段。到与善相应。这是这一段里头的第二个小段。端正身心，与善相应。世尊，直指作善之第一。经上讲得很清楚啊。云何第一了？第一善是什么？我们用最简单的字来说，第一善就是端正心念。佛说的，不是普通人讲的。佛对于世间一般大众讲的，端正，怎么叫端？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与自信本具的性德智慧相应，这叫断。我们的性德老祖宗所说的就是五伦、五常、四维、八德。从哪里入门？现在这个社会看不到了，没人做了，也没人讲了，不但做的人没有了，讲的人都没有。我们今天想学，从哪学习？从《弟子规》学习。
《弟子规》里面讲的113桩事情，你都能够记住，你都能够实践，啊，完全落实在自己生活当中，啊，待人接物。一直叫真干呐！啊，真正落实，端正身心，真落实了。起心动念，不离《弟子规》；不起心不动念，也不离《弟子规》。《弟子规》就是你起心动念、言行造作的一面镜子。啊，圆满跟它相应，这叫与善相应。啊，有这个根，再学感应篇。再学十三业，毫不费功夫啊！你有这么好的基础啊！这三样东西是世间善的根基，再加上沙弥律仪，就变成除世间法的根本。无论你学什么，学儒你是神仙，学道你是神仙，学佛你是神，你是佛菩萨，没有不成就的。这些事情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人不必要视之便从，但是人不能没有智慧。智慧比什么都重要。下面为我们解释作善，作善前世为行善，旧时呢则为世行作福。这个作善意思与前生不同啊！啊，前说就是行善。摄善业道是标准的。啊，摄善业道是行善的总纲领、总原则。啊，十条展开来，哦，多了。小乘人把它展开，十条变成3000条。啊，小乘界里头的3000位，就是十善业道展开的。大乘菩萨，那更不得了啊！十善业道展开，大乘菩萨的84000细，菩萨超出罗汉太多太多。罗汉望尘莫及，84000细行归纳起来就是十善业道。真能小看他吗？
人往往看这十条没瞧得起，实际上他不懂。不了解，他真懂真了解了，哎呦，一看84000细心，十善的本质啊，就是究竟真实的。做善啊！第一做善，那是什么呢？是心作佛，啊，我们常说的这个话，不是我发明。早年我在李老师麾下，老师教给我的。老师教我们同学，学佛要换心，这样要动大手术，把心换一换。啊，心换成什么？换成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即是我心，我心即是阿弥陀佛。那你的这个善是第一善，端正身心第一善的，啊，阿弥陀佛代表智慧德相的大圆满。佛在华严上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，啊，智慧、德能、相好，通通圆满了，没有丝毫欠缺，这叫大圆满。啊，谁是大圆满？阿弥陀佛是大圆满。啊，所以你心里头要是只有阿弥陀佛。你的心得就究竟圆满了，这是真正的第一善啊！端正身心耳目口舌，这六根呢？啊，前十则为身断心正，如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，非礼勿言，非礼勿动。啊，这是孔子讲的四无。这是身心端正的。标准是，标准是理，与理相违背的。要放下，不能做啊！啊，合理的可以，理有节度，不能够违约，那就对了。如果深细之，
往深处讲，那都讲到明心见性了。深细之字，举这个例子，尔当自断。即为观音大师梵文自信之耳根圆通也。这是真正的体验。观世音菩萨他怎样修行正果的？他平常用什么样功夫？楞严会上讲得很详细，他用耳根修行法门，无量无边，84000。归纳起来呢，不外乎25大类。归纳这25大类展开，84000，再展开无量无边，无数无尽。这25是什么？六根、六尘、六识，这36就18了。18再加上，这18层没有包括的，地、水、火、风、空、见、识，这7个叫7大。18加7，25。用这25条，把宇宙之间所有一切法，无论是精神现象、物质现象，还是自然现象，通通都包括了。佛是很会用这个归纳的方法，把非常复杂的东西归纳成很简单。它非常深奥，但是你听起来，不觉得它很难。对学习的人，能够增长信心呢。观世音菩萨，他的修行方法就是用耳根，所以菩萨慈悲，千处祈求千处应。他不是先见到，他是先听到。接受到有缘众生的感，菩萨自然就应。用什么方式应？楞严经上说得好，随众生心应所知量。这说明一个什么事实呢？诸佛菩萨应化在世间，自己没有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尚且没有，他怎么会有分别之处？所以佛菩萨在世间现身，在六道，在世间现身，
都是如幻如梦啊。你跟他有缘，你见到他了；没有缘的人，没见到他。啊，见到他，一定得利益，他会让你感受。我们中国人讲气氛，外国人说磁场，你感受他的磁场，啊，在这个磁场里面，烦恼不生，习气不会现前。正知、正觉、正念会显现。为什么？它跟自信通了。无论四维八德，佛家上所说的，啊，三藏、三学、三慧。啊，六根、六尘、六识，啊，这些东西无非心得了，是自性里头本来具足的。因为有障碍，它不能现前。啊，我们今天有烦恼障。有所知障，这叫二障。烦恼里头有见思烦恼，有尘沙烦恼，有无明烦恼。啊，它们起作用就是轮回、迷惑、造业、受报。受报时候又迷惑，又造业，又受报，永远在流转，它停不下来呀。如果哪一天停下来了，六道就没有了。我们只要知道六道还在，我们就肯定自己烦恼习气没断。为什么？断掉它不存在了。啊，没有断，外面境界会影响我们，心为境转，很苦啊，六道众生。真正觉悟了，转过来了，你就得自在了。转过来什么呀？是境随心转，不一样了。啊，我心善，境界没有一样不善；我心恶，这世间没有一样不恶。就是外面境界随着我们自心转。啊，观世音菩萨修耳根，二是闻，他闻自性，自性之外的他不愿，专业啊，所以他修的法门叫反闻自性。楞严经上说，梵文文字性，性成无上道，
无上道是妙觉果位。那换一句话说，观世音菩萨早就成佛了，不是普通人的妙觉位再来的啊，妙觉再来永远不舍妙觉，也就是说他永远不曾起心动念过。为什么？起心动念，这个虚妄的境界没有了。那观音菩萨呢？观音菩萨也度不了众生，境界没有了，你度什么？所以我们一定要晓得，观音菩萨真舍慈悲呀，遍法界虚空界，刹土无量无边，众生无量无边，哪一个众生有苦难？他全知道啊，他化身去了，分身去了。自己的本身在阿弥陀佛讲他坐在那听经如如不动，神识呢从头顶上出去到哪里去了？十方世界一切诸佛讲经教学的道上，他全知道，他就听进去了。诸佛所讲的经论不是相同的，都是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诸佛所说的这一切经，他都圆满地得到了。得到之后告诉诸位，灾难来了，害不害怕呢？告诉大家没事，灾难发生的时候最重要的一心不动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要坦然，要镇定。我们这个心不会被境界所转。说一句容易懂的话，不为外面境界所动摇，这是第一桩重要大事。你不怕，你就生智慧，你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就怕的时候，一害怕，心一乱，那就麻烦大了，就随业流转。所以在平常一定要养成修养嘛，养成真正认识生命，就是要肯定生命是不生不灭的，你就不会怕死了。人在临命中时候，特别是灾难，怎么死的？我觉得100%是被吓死的，他不知道事实真相，所以被吓死了。吓死的人很可怜，是
魂飞魄散，他的魂魄不能聚在一起，聚在一起成形啊，他能办事啊，一下子统统分散了，这很可怜。分散会不会再成形的？会。如果分散太厉害了，它恢复时间很长，当然还是会恢复的。是大灾难会产生这个现象。人为灾害里面，像原子弹，这个一爆发的时候，人的确是魂飞魄散，确实这个样子。所以那个罪很重啊。这些被炸死的这些灵魂，没有一个不怨恨他。才40万人就有10万个冤亲债主，死20万人就20万个冤亲债主。听说现在的核武，一个原子弹可以消灭一个城市，100万人居住的城市，那就是一刹那当中，他就着了100万个冤亲债主。如果人想着这个事实真相啊，谁敢干这个事情啊？没人敢干这个事情。你要去推原子弹，你去投，我才不干了。这种业报啊，永远报不完的。这是我们这里讲第一善呢，这投原子弹，这是第一恶。惹这么多冤亲债主，哪一辈子才能够了啊？第一大善要做，第一大恶决定不能做。第一大善，善中之善，无过于念佛。念佛才是真正做善之第一主啊！为什么？念佛是世心作佛，能吗？不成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本来是佛。佛讲得很清楚啊，你本来是佛，你现在念佛。念佛目的在哪里？目的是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做佛。你看，你本来是佛，现在又想做佛，哪有不成就的道理？你本来不是佛，你现在想做佛，你在做梦啊！你本来是佛，现在做佛是理所当然。你要有信心的。信心不立的时候，灾难现前就不进不步了。现前怎么样？好像没事，不会被他所惊动。这个时候显出你的定功。不慌不乱，不惊不怖。用智慧来处理。智慧是什么？阿弥陀佛。或者念南无阿弥陀佛。如果这个共业里面有我，
我们这一声佛号，就把阿弥陀佛请来了。阿弥陀佛接引我往生了。如果我的别业跟这个业不共，灾难来了，我还会留在人间。留在人间的意思，别有任务。啊，那个任务要回归我们这个做善之地上。为留下来的众生表法，教化这些众生，啊，只要是留下来的众生，肯定都很好教。为什么呢？他们老实，他们听话，真干。啊，符合这六个字的，肯定都留下来。不听话的，不老实的，不真干的，统统走了。啊，所以那个时候众生好教啊，啊，这是肯定的，留下来是干这个事情啊，不是干别的事情啊。啊，我们学到这里了，明白了。就有心理上就做准备了。啊，两桩事情做一个准备。这一个准备是什么呢？就是一心专念阿弥陀佛。一心专念阿弥陀佛，把这两桩事情都摆平了，都解决了。啊，所以尔当此端呢，举着一个例子，即为观音大士梵文自信者耳根圆通。大士不著文臣，梵文自信是为断耳，因为观音大士这个法门与我们念佛有密切关系。你看印光大师，这是依循过去祖师大德的教诲，教我们怎么念法。佛号从心中升起，这个注意，怎么说？我心是阿弥陀佛，所以佛号从心中升起，心里没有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从外头来的，那不是你心里头的。这个意思很深，又不能不知道。啊，心里头真有。啊，什么是真有呢？念念不忘啊，是心里头第一桩心事啊。念念不忘啊，有时候好像忘记，其实没忘。啊，就像我早年。在台北景美，啊，我们的华藏图书馆，过年的时候，有一位老居士，啊，应该有70多岁，过年嘛，来拜年，来看我，告诉我，哎，法师啊，我这几年念佛功夫很得力了。我说好啊，太难得了。
啊，这我什么都放下了，可是还是有一桩没放下，我什么东西没放下，孙子没放下。他没有，并不没有吧？一天到晚，孙子，他没有吧？他没有念了，哎，但是他真的心没办法想。我就告诉他，我说你把阿弥陀佛跟你孙子两个对调一下，你就成功了。啊，怎么对调呢？孙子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孙子。这个念头一改变的时候，你的功夫真的灵了啊！那这个对调会不会有罪过呢？你要想到，你那个孙子真的是阿弥陀佛，他不是假的。谁说的？释迦牟尼佛说的：“一切众生本来是佛。”我的孙子是众生，他本来是佛，他本来是哪一尊佛？本来就是阿弥陀佛。你能做如是观呐，你的境界就转过来了。这不是大不敬呐，这是帮助你到西方极乐去成佛。你到极乐世界成什么佛？你跟阿弥陀佛学。你将来学成的还不就是阿弥陀佛吗？啊，阿弥陀佛绝对没有执着，没有分别。我是阿弥陀佛，你们可不能用我的名字啊！阿弥陀佛绝对不会说这个话的。啊，阿弥陀佛是究竟圆满佛。啊，每一尊佛都能修到最究竟圆满，修到最近圆满就叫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是所有一切诸佛的通号。啊，每一尊佛都能称阿弥陀佛，佛没名号。啊，从究竟圆满上来讲，通通是阿弥陀佛。啊，那释迦牟尼呢？释迦牟尼这个名号是教化众生，从众生上起的。释迦是仁慈，牟尼是清净。啊，那我们要问，哪一尊佛不清净？哪一尊佛不仁慈？每一尊佛都是释迦牟尼啊！佛的名号是信得了，菩萨的名号是修得了，信修不二啊！信修亦如。这华严境界啊，所以是真的，不是假的啊，这不是妄想啊，帮助我们提观照功夫，在一切时一切处通通能提得起来，这叫真念佛人。心里面除阿弥陀佛之外，没有第二个念头啊。第二念是阿弥陀佛，第三念是阿弥陀佛，一切念全是阿弥陀佛。你怎么不会往生？肯定往生嘛。
啊，麻烦出在哪里？麻烦就出在执着。执着是错的，执着是莫那变现出来的。莫那是染污，啊，染污的根源。啊，这个根必须把它拔掉。就用这一句名号，把所有一切不善的根全拔掉了。这个东西太好了。啊，精从，无比殊胜，方便。啊，令一切有缘众生遇到这个法门，遇到这个修行方法，他真听懂了，真听明白了，依教奉行，他的一生肯定做佛去了。啊，所以不住文尘，啊，尘是声音，音声。啊，色相因生，不会受他的影响。啊，你听到了，你看到了，不受影响。啊，要在这个里面学习。我们一般上像看电影一样，你可以欣赏它。啊，你不会升起执着的心，不可能升起。啊，也就是说，你不会占有它，不会想把它给引为己有，知道它是假的，啊，不是真的，啊，没有控制的念头，没有占有的念头，没有支配的念头。尽心去欣赏，欣赏什么？自信之美呀！啊，自信变成十法界一真庄严，自信变成了无量无边诸佛刹土，你都可以欣赏。啊，不能迷！啊，什么叫迷呢？起贪嗔痴慢就迷了。啊，欣赏当中不生贪嗔痴慢的，这是什么呢？方老师讲的，人生最高的享受啊，没有贪嗔痴慢的，不生烦恼啊，他生智慧，不生烦恼。啊，他会赞叹，啊，自信，无量无边的功德。啊，能生能现，不思议的境界，啊，叫佛知佛见。看《华严经》，《华严境界》多美啊！啊，多殊胜了！啊，自性灭现，啊，六道轮回、地狱魔鬼畜生，都是自性灭现的。那是自性是一念不善灭现。诸佛菩萨境界是一念纯善变现的，啊，那善跟不善平等的，因为你没有分别，你没有差别，平等境界现前。现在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